今天的对话哈桑 talk 特别好好来关心咱台湾人上敬爱的日本前首相阿倍晋三，那边邀请人拄好伫咧日本的原地大学副教授高仁山老师。老师阿曼，咱知影你伫案发了后，亲身嘛到那拉这个案发地来悼念阿倍晋三吼。你所观察日本人这几日来安怎怀念这位前首相，老师亲身感受阁是虾米咧？日本的这安倍嘛，替咱台湾讲足济话，所以我到迄个奈良的西大寺啊，西大寺吼，这站时吼出来时，我看到吼足济人在遐吼，已经陆陆续续啊，陆陆续续来遐这地点你个到悼念啦，吼。啊，所以我到现场的时阵吼，足济人，因为日本人吼，因阿讲，因来遮吼，伊袂得大庭你遐靠互你看啦吼，因为这一个礼貌的问题，但是你会看到讲吼，其实因拢偷偷啊咧干目屎吼，啊拢覕个人无看的所在，呾流目屎吼。啊，一个我所看到一个足重要的是讲吼，即摆去现场去甲悼念的吼，大部分拢是少年人吼，大部分拢是少年人吼，这对咱一个开始足重要的，就是讲吼，因为日本。哦，咱来看个过去二三十年来，吼，这少年人对政治已经无热情啊啦，哦，政治无热情啊。但是这摆安倍首相吼，去用枪杀，我伫现场所看到的，就是讲，遮济少年人吼，因为伊枪杀吼，过来遮个悼念，过来遮个献花，哦，那这其实是一个我感觉一个会使观察到的所在吼。啊，现场其实是我感觉足悲哀的啦。有影是日台关系大突破，继续要来请教仁山教授。咱讲这个赖清德副总统这回来到日本悼念阿倍晋三，你安怎看？另外，麦当讲到是不是和李登辉前总统影响力真正有关系的？其实讲到安倍首相甲李总统的关系吼，其实因两个关系吼，敢那师傅甲徒弟安尼的关系啦，因两个关系实在有够好的吼。啊，其实我感觉赖副总统吼，伊即个私人的关系吼，加加减减有李总统过去甲即个人脉吼，放互伊家牵线，即层的关系啦吼。迄个安倍首相吼，伊第一任吼做首相完吼，其实迄时时间无偌长嘛吼，伊迄时做第一任落台时阵，啊，即落台时阵伊就真失职啦。啊，迄时阵，伊就来台湾吼，来台湾去拜访李总统。啊，迄时阵，应该是马英九总统，迄时阵咧执政的时阵吼，啊，伊可能唔知，所以啊，迄时阵新闻吼讲，伊前首相来台湾，那坐计程车吼，无派专车甲接吼。啊，其实这内底有真侪故事啦吼，因为伊嘛无希望讲吼用迄、那个。公开的行程吼，来通知吼，台湾的政府，所以私人来拜访李总统，吼，啊，甲李总统请教日本的政治甲日本的经济吼，要安那处理较好。非常感谢仁山教授吼，伫咧日本，予咱的这个所有的这个观察，世界上大条带大家做伙来关心国际主流媒体的新闻重点。首先要带大家来看讲，日本三经新闻，全球拢在怀念日本前首相阿倍晋三，计共有259国超过1700多条悼念文章来感念伊的贡献。韩国朝鲜日报报道，根据联合国的统计，全球今年就要产生80亿的人口。中国咧是受到老人化够低生育率的这个影响。印度人口是正成长，每年就会正式超过中国。英国 Times 报道，十外个这个人拢咧抢这个英国首相大位，人选包含着这个 Tulasi 哦，伊的这支持度非常高。这个 Snark。化被减税来救经济。另外，看到美国《New York Times》报道，美国共和党感觉是 Trump 要来参选，民调可能无遐尼支持。数字嘛显示，共和党半数的这支持者无够支持伊。另外，看到《Washington Post》，伊讲咧，南非 Uber 司机开车四界拢受真大这个风险 ，Uber 公司承诺要予伊过好日子。再来继续要挂镜头来到斯里兰卡，来看到因的这总统甲总理因为国家破产，拢辞职落台，政局非常不稳定，甚至风声是讲总统有可能走去甲别个国家去啊。
到底什么人要来做新总统？目前反对党拢超袂好势，国会咧按算第二十的时阵要投票选出新总统。空气民众继续在总统府外口示威，大声喊爱总统甲总理随落台。经济版本的斯里兰卡拜六出现戏剧性的发展，被民众占领总统甲总理的官舍了后，总理办公室证实，总统要在13宣布请辞。不过一名高阶国防官员表示，总统拉贾帕克萨找到在海军护送之下脱离官舍。先在一个海军设施避难了后，这份记者往机场边的空军基地，当地媒体的有以及两天可能会流亡到杜拜。同意请示的总理是礼拜一透过录音表示，新政府成立之前，伊将会依法留任看守总理。安卓国家的安呢？你提安卓？伊话给么？阿皮瓦斯塔在卡安卓克里亚克，瓦斯塔为皮特，阿皮克里亚克安提安呢？斯里兰卡反对党虽然同意成立联合政府，也不过目前对总统和总理人选依然超不好势。国会议长讲，国会有计15重新开会，20投票选出新总统。在经济困难、政治不安的情况之下，真正受苦的是老百姓。克伦潘的餐厅虽然照常营业，也不过无加数，只当改用茶会做简单的料理。都亲像登记到高在年代。阿比耶拉克里面办来个 ，gas 没来，这是 gas 15天后加，来个，不哩，一天没来呀。斯里兰卡因为疫情，省等观光加外汇收入，加上政府贪腐无灵，实施化肥禁令，造成农粮欠收，促使通膨恶化，造成暴政，欠真侪钱，人民真艰苦，需要向附近的中国甲印度参。IMF 救援，顶个月这个岛国的通膨来到54.6%，未来几个月可能会升到70%。伫下当看到将来，人民就要缩安扩大。联合国呼吁斯里兰卡各党派透过对话和平完成转移政权，提出解决经济危机的方案。公司新闻张惠敏编译。可能看到英国首相大位到底是谁？英国保守党11就来公布讲，要伫9月初5选出新的这个党主席。谁若是选掉新的党主席，就会正做是英国的新首相。目前计共有11个人要来抢首相大位。负责筹办党魁选举的1922委员会执行委员11下晡开会讨论选举规则，会后主席布雷迪向媒体讲，为了赶在7月21国会暑期休会前结束国会内部的投票，报名天数的截止日期会定在12下晡6点。得到20个国会议员支持的参选人，会当成为13第一轮投票的候选人，每后两轮投票才淘汰制。最后胜利的两个候选人会在7月21交由全党16万的党员投票决定，由谁来担任党魁，也就是新任首长的人选。结果一定9月初5就会当知影。I would hope that we will do it relatively quickly. We will have the first two ballots this week, and then begin ballots next week, probably on Monday. And it may be that we reach the final two at that point.目前为止，保守党内有11个人表明要选党魁，不过已经掌握至少20个议员支持的，仅3个，分别是前财政大臣苏纳克、贸易政策国务大臣摩丹特，也跟国会外交委员会主席图根哈特。过去两年疫情期间，无惜一切代价救经济，予真侪人喜欢的印度的苏纳克，也是上予赌盘看好的人选。再来是摩丹特，上热门的政见是减税，差不多所有参选人拢承诺会大幅度减税，来应应高通。No conservative should offer unfunded tax cuts, and I think no conservative should raise taxes either. What you need are smart tax cuts that will grow the economy.特别下任的首相强森，在伊伫伦敦参观一间成本医学研究中心，和记者问起是不是有和党内反背感觉。I don't want to say any more about all that. There's a contest underway, and that must happen. And you know, I wouldn't want to damage anybody's chances by offering my support. I mean, he was pushed by all his MPs, but he was still hanging on. I don't know why, actually. It's shameful. It is. Europe is laughing at us, I'm sure.健报进行报道讲，强森会坚持留任到新党魁选出来，原因就是伊计划7月30要伫首相伫契克斯的别庄举行盛大婚礼。唐人街发言人伫问起相关问题时阵，讲强森有强烈的责任感，为了先尽伊对大众的义务，才会选择做到最后。公司新闻王惠文编译。
后来看到太平洋岛国论坛伫咧斐济举行 ，Kiribati 伫咧会议进前决定无要参加 ，Marshall Island 也宣布退出论坛，是不是中国因素？做回来看。伫斐济召开的太平洋岛国论坛国峰会，各国来参加的总统、总理或者是外交部长，看落是拢笑笑啊。不过大家心内唔知咧得啥物算盘。论坛原本有18个正式会员，加上亚洲开发银行、世界银行等等10个观察员，美中等等19个对话同伙。也若台湾是唯一一个发展同伙，包括吉里巴斯、马绍尔群岛、密克罗尼西亚联邦、甘诺鲁四国，去年都在闹讲要退出论坛组织，来抗议因推荐秘书长的人选无得到各国的认同。所以吉里巴斯伫今年决定袂参加国峰会，马绍尔嘛伫国会正式通过退出组织。现任秘书长普纳伫致辞的时阵强调讲，要认真来面对的是新冠病毒的疫情，还有气候变迁对太平洋岛国的威胁。These realities are complicated by a dynamic and shifting geopolitical landscape that we have no option but to engage with. 不过，毛会员国的代表讲，都是北京当局在西岸部以论坛来争做对抗美国的战场。The geopolitical competition and tug of war that we're seeing right now between China and US, and I think that the general theme.Of many of the interventions from the members is that the Pacific really needs to define their future themselves and the terms on which we will engage China, US, and some of the bigger Western countries. 针对部分国家的批评，北京强调讲这是无影无迹的代志，要来变安怎甲太平洋各岛国来互动？中共会伫会议了后发表书面的声明。公司新闻，徐佳仁编译。咱地球人口即阵是79亿外人，联合国估计10月中真有可能会突破80亿。On 15 November 2022, the world will mark an important milestone as the global population surpasses 8 billion people. 8 billion people, what a number! The historic moment calls for celebration.联合国选择世界人口日公布新版的全球人口展望报告，数据显示，中国甲印度的人口拢已经超过14亿。不过，中国最近出生率持续降低，一定相近到2023年，印度会超过中国，成为人口上侪的国家，是毋是会影响到两国的国力？值得后续观察。第二次世界大战结束了后，人口是呈现直线成长。过去70多年，全球人口增加到70亿，但过受到生育率降低影响。2020年，全球人口成长率头一遍比1%较低，这是1950年代以来成长上慢的时期。全球有61国，未来30年的人口成长率会减少到至少1%，这是造成世界人口一切代出现向下修正的情况。The projected global population of 10.4 billion at the end of the century is more than a half billion lower than what we projected 3 years ago. 报告也显示，一直到2050年，超过一半世界人口成长数会集中在非洲跟亚洲8个国家，包括印度、巴基斯坦、伊索比亚、菲律宾等。联合国也提醒，全球人口成长不平均，安尼会让各国好业善车差愈侪，严重冲击民生、医疗和教育资源的分配。报告也指出，新冠疫情明显冲击过去2年的人口数据，全球平均寿命为2019年72.9岁，降到剩71岁。人口成长变慢，这代表各国的高龄人口会相对增加。政府必须重视医疗和长照社会福利政策的计划和落实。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译。以上就是今天的新闻世界通，新闻上尾继续来怀念阿伯的新作，也感谢乡亲好朋友收看，我是阿明，张伟明，明仔同一时间咱再会。